怎么陪你瞎玩？玩？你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位姑娘真奇怪了，你说的话我怎么一句都听不懂啊？好了好了。咪咪没事啊。最后一下了。先松开它啊，先让它放松一会儿。小猫。宝宝不叫了，还是蛮乖的。宝宝，宝宝仔，咦，小仔。嘿，不可以 ，no。小家伙，你还真想喝？哎呦，你这个肚子怎么沾了水以后还是这么大的？实心的，你是实心的。别的小猫咪洗澡都缩一半水的，你呢？啊，你感觉是海绵做的？脚能并拢了呗？啊，沾了水以后你更肥了。哎呦，你看这个肚子，哦，生气啊！打架真打架嘞！人嘛。
嘿嘿，我不上啊，我不上。看得到还打嘞！干嘛？不回去啊？打起来了！打，揍他！来，给他两个打屁斗。干嘛呢？啊，宝贝，我。哦，动啊！这样。